我总是活在过去里，那些已经发生的事情不断在脑海里重播。我会反复想，如果当时做了不同的选择，是不是一切就会不一样？我会在心里对自己说，如果那时候再努力一点就好了。那些念头像一条看不见的线，把我拉回已经结束的时刻。我明明在现在，却一直在过去徘徊。那样的状态让人很累，因为你不只在过一天的生活，你还在不断重复曾经的片段。我以为这样是在反省，是在学习，但慢慢的我发现，那其实是一种纠缠。我不是在理解过去，而是在困住自己。每一次回想，都带着责备，带着遗憾，带着无法改变的无力感。而这些感受会一点一点占据现在，让当下变得狭窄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意识到，如果我一直这样回头，我其实没有真正活在此刻。那一刻，我没有强迫自己放下，我只是问，我现在还在抓着什么？这个问题让我开始看见，我抓住的不是事件本身，而是那份未被消化的情绪，是遗憾，是自责，也是对自己的不原谅。当我开始这样理解，我没有再急着推开这些感受，我只是慢慢的陪着他们，让那些曾经没有被好好感受的，有一个可以被看见的空间。在心理与神经的层面，未被处理的经验会反复被唤起，因为大脑会试图完成它，所以你才会一直回想。不是因为你放不下，而是因为那一部分还没有被真正理解。当我愿意停下来，不再逃避，也不再责怪，那些情绪开始慢慢松动。我不再需要一次又一次重播，因为我已经开始接住它。当这些情绪被整合，内在就会出现空间。那种空间一开始很安静，甚至有一点陌生，因为你已经习惯被过去填满。但慢慢的，你会感受到一种流动，你开始能够专注在现在，你开始能够感受当下的呼吸，当下的关系，当下的每一个片刻。你不再被过去牵引，而是开始真正活着。这样的你会慢慢感觉到轻盈，不是因为过去消失了，而是因为它不再占据你。你开始有空间去选择，去感受，去创造，而这些都只能在当下发生。所以，如果你还在反复想起过去，请不要急着让自己忘记，也不要责怪自己放不下。试着停下来，去看看那个一直被带回去的自己。他不是想困住你，他只是还没有被理解。当你愿意这样对待自己，那些纠缠会慢慢松开，而当它松开的那一刻，你会发现，原来当下一直都在等你回来，等你放下那些已经结束的片段，等你腾出空间，让生命重新流动，而那份流动会带着你走向一个更轻盈、更自由，也更真实的现在。有一段时间，我总是在跟自己拉扯，一部分的我想前进，另一部分却想逃开。我对自己有很多期待，也对自己有很多不满。当我不够好，我责怪；当我想放松，我又批评。好像无论怎么做，总有一个声音在对立。我以为这样是在督促自己，是在让自己变得更好。但慢慢的，我开始感觉到一种很深的疲惫。
那不是来自外在的压力，而是来自内在的分裂。你在同一个身体里，却像两个方向相反的人，一个在拉，一个在推。你以为自己在前进，其实只是原地消耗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停下来，不是因为解决了问题，而是因为我终于看见，我一直把自己当成敌人。那一刻，我没有再急着修正，我只是问自己，如果我不再对抗，会发生什么？这个问题很安静，却带来一种很深的松动。我开始尝试，在那些熟悉的冲突出现时，不再选边站。当我想拖延，我不再立刻责怪。我会问，你是不是需要休息？当我想放弃，我不再急着否定。我会问，是害怕，还是真的累了？这样的对话，让原本对立的两个部分开始被看见。在心理的层面，内在的冲突来自不同需求的碰撞，一部分想保护你，一部分想成长。当你只站在其中一边，另一边就会用更强烈的方式出现。但当你愿意同时听见，那些对立会慢慢转为合作。那一刻，你会感受到一种不同的力量，不是用力，而是整合。当你停止与自己对立，你的能量就不再分散。那些原本互相抵消的力，会开始朝同一个方向流动。这样的流动会带来稳定。你不再忽快忽慢，也不再反复怀疑。你开始知道，即使有不同的声音，你也可以承接，而不是压制。这样的你会变得更有力量，因为你不再消耗在内在的战争里。你开始把能量用在真正想走的路上。我后来才明白，真正的力量从来不是战胜自己，而是理解自己，不是压过某一部分，而是让每一部分都有位置。当你愿意这样对待自己，你会发现，那些你以为会让你失控的部分，其实只是需要被听见。而当他们被听见，他们就会安静下来。你不再需要用力控制，因为内在已经开始合作。所以，如果你现在还在与自己对抗，请试着停一下，不要急着选择哪一边是对的。先让所有的声音存在，先去理解他们各自想告诉你什么。你会慢慢发现，当你不再对立，你不再分裂，而当你不再分裂，一种稳定而深沉的力量会在你之中悄悄地出现。那不是外在给你的，而是你一直以来在内在等待被整合的能量。终于回到你身上的那一刻，我总是觉得很累，不是身体的疲惫，而是一种说不上来的消耗。明明没有做太多事情，却总觉得能量被抽走。我开始怀疑，是不是自己不够有动力？是不是我变得懒散？但当我静下来看，我才发现，那些让我疲惫的，不是外在，而是内在一直没有停过的声音。我在心里不断反复，该不该这样做？是不是做错了？别人会怎么看我？一个念头出现，另一个念头立刻反驳。我在同一件事情上来回思考，来回否定，看起来像在分析，其实是在消耗。这就是内耗。你没有真正行动，却已经用尽力气。你没有真的前进，却感觉走了很远。我以为这样是在谨慎，
是在做出更好的决定。但后来我才明白，那只是我没有信任自己。在心理与神经的层面，当你长时间处于犹豫与自我否定，大脑会维持在一种不确定的状态。这种状态会持续消耗你的能量，因为你的系统没有方向，也没有结束，它一直在运转，却没有出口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累到不想再想了。我没有再试图分析，也没有再逼自己找到最好的答案。我只是做了一个很小的选择，选择停下来。然后我对自己说，先这样就好。这句话很简单，却让我感觉到一种前所未有的安静。那不是放弃，而是一种结束。我允许一个决定存在，不再反复修改。我允许一个状态存在，不再不断评价。当这样的允许出现，那些原本在内在打转的能量开始慢慢停下来。你会发现，当你不再反复拉扯，你的心会变得很安静，而在那份安静里，一种新的力量会开始流动。你会更清楚自己要做什么，你会更容易采取行动，不是因为你想得更完整，而是因为你不再被卡住。我后来才懂，能量从来没有消失，它只是被困在内在的冲突里。当你停止内耗，那些原本被卡住的能量就会回到你身上。你会开始感觉到，原来自己其实是有力量的，只是过去一直在消耗，而现在，你终于开始累积。这样的你会变得很稳，你不再急着证明，也不再反复怀疑，你只是做，一步一步简单的往前走，而这样的前进反而更有效。因为它没有被内在拖住。所以，如果你现在感到疲惫，不要急着再多做什么，先看看是不是有太多声音在你心里运转，是不是有太多未结束的拉扯。试着让一件事情停下来，让一个念头结束，让一个选择被允许。你会慢慢发现，当你停止内耗，你的世界不会崩塌，反而会变得更清晰、更简单，而你的能量也会在那一刻重新回到你身上，开始流动，开始带着你走向一个不再消耗，而是能够真正前进的方向。我以为改变一定要很用力，要逼自己早起，逼自己自律，逼自己变成更好的样子。我总是在心里设定目标，设定期限，设定一个理想中的自己，然后用尽全力想把现在的自己拉过去。那种过程很紧绷，每一次进步都伴随压力，每一次松懈都伴随自责。我以为那就是成长，但其实那更像是一场没有终点的拉扯，因为你永远不会觉得够好。你总是站在现在，否定现在，在拼命靠近未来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累了，不是因为做不到，而是因为这样的方式让我离自己越来越远。那一刻，我没有再想着怎么变得更好，我只是停下来，然后我第一次试着对自己温柔，不是要求，不是改变，只是单纯的看着现在的自己，看见我的疲惫，看见我的不安，也看见我一直以来的努力。我没有再说还不够，我只是轻轻地说，你已经很辛苦了。这句话很安静，
却让我整个人松下来。在心理与神经的层面，当你长期用压力驱动自己，大脑会处于警戒与防御，你会短暂前进，却难以持续，因为你的系统是在对抗。但当你开始爱自己，那个对抗会慢慢消失，你的神经系统会感觉到安全，而安全会让你更愿意靠近改变。那之后的我开始用一种不同的方式前进。当我想进步，我不再逼迫，我会问什么样的方式是我可以温柔做到的。当我停下来，我不再责怪，我会说你需要休息，这也是一部分。这样的转变看起来很慢，但却很稳。我不再反复开始又放弃，我开始一步一步在自己的节奏里前进，而那些改变也慢慢变得自然。不是因为我更有意志力，而是因为我不再与自己对抗。我后来才明白，真正长久的改变从来不是用力推动，而是从关系开始。当你与自己的关系是温柔的，你就不需要再用力，因为你不再需要逼自己前进。你会自然选择对自己好的方向，你会自然远离让自己消耗的习惯。这一切不是来自控制，而是来自爱。当你开始爱自己，你会更愿意照顾自己，更愿意听见自己，更愿意尊重自己的感受，而这些都会让你慢慢变成你想成为的样子。所以，如果你还在用力改变自己，请试着停一下，不要再把自己当成一个需要被修正的问题。试着先成为一个愿意陪伴自己的存在。当你开始这样对待自己，你会发现，那些你曾经拼命想做到的改变，开始在不知不觉中发生。没有压力，没有强迫，只是很自然的出现在你的生活里。而你也会在某一天发现，原来真正让一切改变的，不是你多努力，而是那一刻，你终于愿意好好的爱自己。我想确定每一个结果，预测每一个可能，避免每一个风险。我会在事情还没发生之前就反复推演。我告诉自己，这样比较安全。但其实那是一种紧绷。我没有真正放松过，也没有真正相信过未知。我以为控制可以带来安心，却没有发现那也让我失去了流动。当事情没有照预期发展，我会焦虑，会怀疑，会想立刻修正。我不允许偏差，也不允许不确定。于是我越来越累，因为世界本来就不是完全可控的，而我却一直在对抗它的自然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撑不住了。我没有再试着抓紧，我只是停下来。然后我轻轻地对自己说，如果不控制，会怎样？这个问题让我第一次松开一点点，不是完全放手，而是让事情有一点自己的空间。一开始很不习惯，你会觉得不安，会觉得好像少了什么。但慢慢的，我发现一些细微的变化。当我不再急着干预，事情反而更自然的发展。当我不再过度预设，我开始看见更多可能。那些原本被我控制住的流动，开始重新出现。在心理与神经的层面，过度控制来自于对不确定的恐惧。当你一直试图掌握，大脑会持续处于警戒，你会变得紧绷，也更容易焦虑。但当你开始放下控制，
你的系统会慢慢放松，而在放松的状态里，你会更清晰，也更有弹性。你不再只看到一条路，你开始看见更多选择。那之后的我开始练习一种新的方式。当事情发生，我不再急着改变结果，我先问自己，我可以怎么回应？这个转变让我从控制走向参与。我不再试图掌握一切，而是与发生的事情合作。这样的感觉很不一样。你不再对抗现实，你开始在现实里流动。而当你流动，很多事情会开始变得顺，不是因为一切都照你想的发展，而是因为你不再卡住自己。你能够转弯，能够调整，也能够接受不同的结果。这样的你会变得很稳定，不是因为你掌握了一切，而是因为你不再需要掌握。你开始信任事情会有它的节奏，信任自己可以面对变化。当这种信任出现，你会发现，原来很多你以为需要控制的事情，其实不需要。它们本来就会往适合的方向流动，只是你过去太用力，让它们停住了。所以，如果你现在觉得很累，也许不是因为事情太多，而是因为你抓得太紧。试着放松一点点，不需要一次放下全部，只要让一件事情少一点控制，多一点允许。你会慢慢发现，当你不再紧握，你的世界反而开始变得柔软，开始流动，也开始以一种你意想不到的方式变得顺利。而你也终于可以在这样的流动里轻轻地呼吸。每一个决定都需要挣扎，每一种情绪都需要压抑，每一次疲惫都被我忽略。我不允许自己停下来，也不允许自己软弱。我告诉自己，再撑一下就好。但那个一下总是没有尽头。我以为那是成长，是自律，是对人生负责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发现，我不是在前进，我是在对抗自己。那一刻，有一种说不出的疲惫涌上来，因为我终于看见，那些让我耗尽力气的，不是外在的困难，而是我内在的拉扯。一部分的我想要休息，另一部分却说不可以。一部分的我感到难过，另一部分却说不应该。这样的对话一遍又一遍，让我始终无法真正放松。在心理与神经的层面，当内在长期处于对抗，大脑会维持在警戒状态，你会消耗能量，却得不到真正的恢复，因为你的系统从来没有感觉到安全。直到有一天，我没有再试着赢过自己，我只是停下来，然后我轻轻地问，如果我不再对抗，会发生什么？这个问题很安静，却让我第一次松开一点点。我开始试着让那些声音存在。当我累的时候，我不再逼自己撑，我会说，那就先休息一下。当我难过的时候，我不再压抑，我会说，你可以难过。这些话很简单，却带来一种深层的变化。我开始感觉到内在没有那么紧绷了，那些原本对立的部分慢慢不再冲突，它们开始被看见，被理解。而当它们被理解，它们就不需要再用对抗的方式存在。这一刻，一种很久没有出现的感觉慢慢回来了，那是一种平衡，
不是什么都没有，而是每一部分都有它的位置。你不再压过任何一个自己，你只是让它们存在。当内在开始这样运作，你的能量就不再分散，你不再把力气用在对抗，而是回到自己身上。那种回来的感觉很温柔，却很稳定。你会发现，你不再那么容易疲惫，不是因为事情变少，而是因为你停止消耗在内在的战争里。你开始有空间呼吸，有空间感受，也有空间做选择。这样的你会慢慢找回节奏，不是被逼出来的节奏，而是从内在自然流动的节奏。所以，如果你现在感到很累，不要急着再多做什么，先看看你是不是一直在和自己对抗，是不是有一些声音一直没有被允许存在。试着放下那个一定要怎样的要求，让自己回到当下，去感受，去听，去理解。你会慢慢发现，当你不再对抗，你的内在会一点一点地回到平衡，而那份平衡会让你的能量重新流动，重新回到你身上，然后带着你走向一种不再消耗，而是稳定而自在的存在方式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